022好神食蜜，卖蜜的生理人，无张持伫门埕讲破一罐蜜，请来一大堆好神，好神贪甜，愈食愈知滋味，愈食愈烧钱，煞钱钱入去高高的蜜汁内，卡实互蜜黏条条，要走走袂去，要飞飞袂起来，只好等死。好神非常后悔，有够不幸，为着贪甜，煞来失去性命。提示：贪心无药医，小贪惹祸端。